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8月11早起新闻，我是主播陈哲安。新闻一开始，先来看国际消息。南美国家哥伦比亚昨是发生规模7.4的大地震，造成上无111个人死亡，87个人受伤，个超过1600栋建筑物是严重受损。新就任总统艾斯普雷亚是宣布全国紧急状态，亲身来指挥调度，全力救灾。大楼因为海甲小大力全放弃，四界拢是营业，民众惊甲四界走。哥伦比亚西部伫当地时间8月70透早发生规模7.4的大地震，真侪人犹搁咧困，就好海甲精神，赶紧走出来外口。Estábamos acostados y comenzaron a moverse las puertas y eso es un indicio de que el quicio de las puertas comienza a pendular y inmediatamente。这个地震是哥伦比亚21世纪以来上大的地震，震央伫西部教科省。路透社分析，震央是伫内陆托巴坎两个河谷附近，所以破坏力变甲真大。目前全国有1600栋厝受损，尚无61栋全害去。第三大城卡利甲佩雷拉等城市灾情严重，救援人员甲志工抢时间，继续伫土石堆当中咧挖，希望会当救到受困的民众。En este edificio hay gente. En este edificio como 4 personas atrapadas. Ya trajeron a una, van a traer a otra y también vamos a traer a otra niña. 灾情直直咧扩大，死伤人数继续咧增加。拄宣誓就职无偌久的哥伦比亚总统艾斯普雷亚面对严重的考验，伊遂宣布全国进入紧急状态，而且暂停所有的行程，亲身去到首都波哥大的国家灾害应变中心指挥调度的工作。Todas sus capacidades para proteger la vida, atender a las comunidades afectadas y llevar ayuda a cada territorio que se necesite. 这场地震在附近的委内瑞拉、厄瓜多甲巴拿马拢会当感受到。联合国表示，当咧密切关注灾情的发展，而且烦恼偏乡地区通讯断去会互伤亡的状况真歹掌握。目前已经随时派兵提供领导援助，协助哥伦比亚度过这场世纪灾难。公司新闻陈伟玲、吴基昌编译。当来看咱国内这风台北海地离开台湾，不过这基隆港因为拄好撞到大楼，这田寮河的海水倒激，伫咧庙口爱树路附近昨又搁淹水。市长谢国良是去到现场了解，也指示公务处来加调抽水机来应变。7暗时受到尼都天文大楼的影响，基隆市爱3路甲爱4路庙口周边等地势较低的所在，包括林1路、爱5路、爱6路等路段，因为田寮河水位涨悬，发生海水倒击，部分路段甲顶仔卡积水，摆档的金门内只通提早收档。满潮这样淹了，东西会湿掉了，怎么做？这里就放着给它推散出来。现在是大满潮，它大满潮的话呢？水多出去，它就倒灌回来。倒灌回来。对，所以抽不了了。市长谢国良赶赴现场了解状况，指示公务处加调抽水机。公务处长简业德表示，暗时9点拄好是尼都大楼上悬水位的时阵，1点钟后已经陆续提起啊。除了固定式的抽水机，也出动一台大型会当刷叮当的抽水机来协助。因为这一次的年度大潮，我们另外放了5台总共放了5台抽水机在现场。针对爱斯路这一排，我们也有跟大家说，希望大家以后强制要装这个防水挡板，这一点我们会来宣导。因为暂时进前拢也阁是天文大楼的时期，市政府也会建立电楼警报的机制。未来只要拄到大楼也是电楼，就算无风无摇，嘛会提早发布警示。另外，中央灾害应变中心也头一摆针对这个区域发布大涨水过境的简讯，提醒民众甲店头爱加强防范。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关心天气，气象署是今日针对8县市来发布高温资讯，南部高温是32至33度。中部以北甲东半部是32至36度，台东都要注意有火烧风。咱来看温度。今仔各地天气也是会较无稳定，水汽较济。中南部的雨可能会落甲介大阵，其他所在嘛是乌阴天，也要注意过道会落西北雨。气象署表示，未来这礼拜的天气要是较无稳定，拜一至拜四受到西南风的影响，拜5至礼拜受到低压带的影响。
中南部会有局部短暂的阵雨，也是雷公雨，其他地区过昼要注意西北风。今明2天，在低压带跟西南风的影响之下，水汽偏多，中南部地区断续下雨，南部地区有一些局部大雨的情形。而中午过后的午后雷阵雨，在北部像是山区跟大台北地区要留意局部的大雷雨。但是气象署也讲，无落雨的时阵，各地普遍会较湿热。拜2至拜4，因为水汽减少，温度会较悬。中部以北甲华东地区可能会有36度以上的高温，尤其是拜2，台东可能会出现火烧风。周2到周4还是持续会比较偏高一些，中部以北这些地方可会来到36、37度左右的高温，而在台东还是有一些焚风的情形，在花东的高温可以来到36、37度左右。另外，气象署也提醒，拜2至拜6是年度的天文大流，西南部、东北部甲东部沿海的地区要注意海水倒击的情形。若西北太平洋目前热带系统发展真旺，除了北海低风台，也有第15号风台冲锋，甲第16号风台碧露，阁有一个热带性低气压。不过目前离台湾拢要真远，暂时对咱无影响。记者郭玉基、谢桂玲台北报道。因为即阵风台北海低扫去中国，华东沿海是透风落雨，自红海有真侪所在是淹水，撤离900万人，甚至伫咧菲律宾，也因为风台引进的西南风落大雨，四界拢咧做大水。大鹰一直拍起的海华海鹰规个线悬悬，今年扫去到中国威力上强的北海低风台，车到尾暗5点30分左右，伫咧浙江省东部的玉泉市附近来登陆，中国华东规个是透大风、落大雨。上海市区规个是做大水，这水已经超过人的骹肚啊！阁有真侪车拢吊车，浦东也阁有虹桥机场上清的航班扑掉，交通大乱，真侪民众出门感受到风雨，就去用吹甲东倒西歪。这粒北海低风台，互浙江、福建也阁有上海唔敢放电。中国发布水防山警告，小煞几日暗暝，甲山区的居民撤离，规个华东地区已经疏散超过900万人。刚刚在那个江边的时候，直接是人被风刮着走的。我们是滞留在这里的，我们是前天晚上在浦东机场，然后呢，昨天在迪士尼，然后今天是航班取消的。中国的气象预报就报讲，车站包括浙江、上海、福建的北部、江西的东北部，也个安徽的中南部，甲江苏的大部分地区会落大水雨。浙江中部也个有东部的部分地区，雨量有可能会达到250到500米里。若中国灾情真惨重，北海地嘛带来西南季风，和菲律宾嘛对咧落大水雨，真侪社区水淹到大腿，民众敢会使撩水，赶紧来撤离。Kaya hanggang kagahapon po nasa hita ko na po nung nag-evacuate po kami. 菲律宾灾区已经有上万人带入去到避难所，气象预报就报讲，北海地会继续往中国的内陆行入去，各地嘛是要继续注意会做大水。公司新闻4派选朋友。那讲到即马休热期间，有袂少少年人拢会去做山工，不过有真侪爱轮这暝班甲夜班的课，是违反着这劳基法对青少年的规范。劳工团体就批评讲，咱即马制度是欠一个汰选的机制，也要把这高风险的工课，所有的风险拢要写出来。青少年打工专区为什么会有正职呢？每天要工作8个小时，还需要急救，难道不需要证照吗？想要去求职平台找一份检的头路，因讲内底所有风险。有青少年看过劳动部台湾就业统计平台了讲，政府的网站内面竟然有真侪爱轮夜班，或者是爱执照、驾照的课，就连拍电鼓、工地搬货这个高危险的工作拢有。当他们去找到这些工作的时候，他们基本上大家都跟他们说是五人以下的公司不用劳健保，但是他们也却不把它保职灾跟劳退基金。劳基法有规定，15岁以上也未满18岁青少年，每个做危险性或者是对身心发展有损害风险的工作。若是也未满16岁青少年，未使伫咧暗时8点到隔天工6点这段时间工作。因讲劳团甲青少年社服团体30开记者会指控，政府修订职安法，未保障青少年就业权益，只敢做半途。青少年劳工会任意被扣薪。任意被减薪，乃至于各式各样不合理工作的指示，所以也会造成青少年劳工相对于成年人，反而他遭到职业灾害的比例更高。学者讲，青少年就业的困难甲风险是成年人的2倍到3倍。
因为社会经验无够，对风险的感受较弱。青少年也是常常被剥下的劳动群体之一。劳动部在专区的这个职缺也建制了职缺审查跟警示的机制，我们也会邀请民间单位团体一起来讨论网站功能的这个优化。劳动部讲，台湾就业统平台确实也有一寡所在爱改进，劳动团体也建议平台爱明确简单的区分，并且表示每一个会资格甲条件，也有职业风险。也依照青少年的实际年纪、求职的需要，提供适合会的资讯，保障青少年劳动权益，也提高媒合的效率。记者综合报道。咱来看汉光演习昨第6天，陆军配合防卫指挥部实弹射击 M1 A2T 战车是头一届调动演练保卫桃园机场的基础关键设施。因为新型的这油管车是演练野战加油，车身威风护网，来确保这补给的中途未受到无人机的攻击。4台战车火炮总出人民壮观，伫透早偏防部执行要挟火枪实弹射击，展现精准火力。犯罪强军达到意图，嘛展现守护偏护海峡的决心。当地民众看到操演，对国军表现拢学了。拍了有准啊！有准啊！这届汉光演习导入强军环台前景，防范强军进犯北台湾，可能锁定为桃园德维渔港登陆，也加对桃园机场实施机港突袭。陆军540里的 M1 A2T 战车进驻战术位置，守护机场，嘛头一届对外公开演练野战加油。分8架车拖卸飞弹车，分别执行防空地面警戒任务，确保 M1 A2T 加油过程未去予强军攻击。这辆战车 M1 A2T 今年首度参与汉光演习，正在进行油料整补。而车身上方的防护网是这次演习的亮点，就是要为了防止中共的无人机攻击，量身打造的无人机防护网。是逐步建立一个多层次的反无人机手段，以及战车本身要再进一步的去采购，比方说像是主动防护系统，又或者是为它的遥控武器站增加反无人机能力等等的，这是未来的发展方向。但是目前的应急来说，增加这个是最有效益的方法。花莲地区演练战术机动，以夜间战术行军支援北部地区验证跨区机动的作战能力。另外，嘛模拟花莲地区去互人释放化学间接污染，考验部队应变能力。官兵配置防毒面具抢救中毒伤员，战甲车同款有污染，化学兵部队投入重型消毒车、消毒器进行消毒作业，完成战的保存。战时阶段，通讯网络常常防破坏，影响部队通联。通知部队接到同地区出现光纤电缆受损，展开野战抢修，确保维持战场基管韧性。部队伫前线操演大量消磨体能，实行官兵演练野外煮食，透过机动分送运送到战术阵地，予官兵食饱。国军也透过实战化训练，慢慢投入预算，提升部队战力。明年度国防预算有希望过超过 GDP 3%，并头一届突破1兆，整体达到1.1兆。记者采访报道。同这时间，中部的县市昨下晡2点半至3点，城镇轮成演习，网络降速演练。有不少民众拢讲，这手机速度确实有变慢，连地图也找不出来，用无啥的关系。不过，加载半点钟尔。演习警报一响，真侪高铁台中站的民众发现，普通时手机网络的速度怎么规拢降来？明显变慢了，对，差多少？几乎图片都跑不出来。现在有讯号，但是我连不到网络没有很稳定。所以就是要等到3点。应该是吧？对，我也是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民众讲，手机的网络卡，就连要看图也开袂开。2026城镇轮成演习，初10下昼2点半到3点，伫中部县市同步进行。有拄则落高铁的民众讲，无法度上网，有淡薄袂惯势。代替台中站也放送宣导，民众讲虽然袂惯势，也过好加在这个半点钟。他们像台铁会一直公布，会一直宣导说，就是先提前下载电子车票，对，然后行动支付那半小时没有用而已啊，我觉得还好。我觉得先把那个纸本先印下来，就是先买纸本的会比较方便。行动那个车票的话，可能怕会有问题，内阁还是什么的，对。民众讲，今年是第一遍有这种网络变慢的演习。因拢有提早提票，或者是用现金买票。台中市警方讲，初10的演习只可能影响行动通讯，国网 WiFi 加传统干线拢正常，保安系统也未受影响。原来我们2G 时代，我们使用的电话用号码对号码，
我们做通讯或者是家里的电话，对我们110、119的通讯完全不受影响。彰化市区这个停车场因为无收现金，就人赶伫演习进前，把车驶出来，才袂掉伫咧内面。赶快溜，说赶快离开。对，还要赶快回公司。警无响的时阵，彰化火车站头前还有人车三无章，互警方请去路边等。因若伫训练有面讲讲，对演习平常心看待就好，已经做好准备。应该还是会受影响。我对。没有特别准备了。除了通讯受到限制，外送平台也伫咧演习的前后暂时暂停中部地区接单的服务，并且配合避难。因若电子支付若受影响，就改做用现金交易。民众讲会用配合，也把影响降到上低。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紧，先来看美国甲伊朗的战事。这川普是原本讲想要对伊朗来发动大规模的攻击，即马又搁改变，讲唔免遮尔麻烦，只要坐咧点点看伊朗经济帮办就好。另外一方面，风声讲美国的爱国者飞弹库存已经用到大底啊，嘛要求这军火业者爱赶工制作。以电子报方式发行的美国Axios新闻网最新刊登的川普访问要点指出，川普本人并无对目前美伊谈判停落来表示会生气，也是有失败的情绪。颠倒讲，卖想公开来处理。川普伫访问中讲，伊朗现阶段已经面临真大的通膨压力，甚至欠钱欠价，军人的薪水都要付袂出来。另外，川普嘛认为，那伊朗伫压力下同意开放货物资海峡，互油价拉登来每一桶$75，美国消费者因为中东战事带来的痛苦指数就会减轻。Axios 伫报道中指出，川普政府的官员认为，加强军事攻击，敢若会互伊朗政权更加会当转移焦点，所以采取所讲的半谈判策略，也就是卖出手空袭，嘛卖着急讲好条件，互经济压力去拖累伊朗，配合20只舰艇组织伫伊朗周边海峡施压，颠倒更较有效果。不过，伊朗最高领袖穆吉塔巴最新任命的最高国家安全会议秘书长雷扎伊，伊是捌领导过革命卫队的强硬派元老，所以对核武器海峡问题的立场，无因为人事改换就放冷的迹象。حتما برای ناوهای آمریکا برای پایگاه آمریکا خطرات جدی به وجود خواهد اومد. یعنی ما دست بزنیم روی دست هم دیگه آمریکا به محاصره دریایی ادامه بده. 就伫川普对伊朗的态度出现转变的同时，卡达半岛新闻网顶媒体指出，美国国防部商务副部长范伯格进前发函予各大军火商，和国业者爱伫3礼拜内提出增加产量、加紧交货速度的计划。外电引述战略甲国际研究中心的资料指出，4月停火生效前，原本已经消磨将近一半的爱国者飞弹，目前库存比例大约35%，萨德飞弹嘛消磨50%左右。不过，准讲追加国防预算到位，补足库存嘛至少爱3年以上。公司新闻4家人编译。加拿大卑诗省火烧山宣布紧急状态，撤离2万人。也西班牙的东部火烧山嘛已经烧2天啊，也已经撤离700人。伫咧法国，今年火烧山的灾情是2战以来上界严重的。不过有9成拢是有人去放火，目前是已经掠到420个人。加拿大西部的卑诗省山区野火是烧甲真猛，看过去是几片着济。在地报道山尾伫咧初七传出野火，风阁真透，火炭愈紧。附近的塞莫兰、皮奇兰，还有奥克纳根湖西边，是拢成着济的所在。在地紧急撤离2万人，是热人以来上大规模的撤离行动。因为在地是卑诗省主要伫咧生产葡萄酒的所在，灾害损失是真恶估算。卑诗省官方嘛伫咧初八宣布全省进入紧急状态。It growing from the initial area where they were throwing all of their resources at the initial attack when it was first spotted. And this is the wildfire service bringing full strength to the initial attack, spreading from that initial site to 1,000 hectares in an hour. 西班牙东部的加斯德伦省野火嘛已经烧2天，消防单位甲军方紧急应变部队找到继续含火车拼。这场野火初七伫咧附近的第2号镇爆发以来，上无已经烧684公顷的土地，目前已经撤离700
200外居民。因为伫咧巴尔干半岛的阿尔巴尼亚、中北部的克鲁亚山区，嘛传出因为有人去烧搭的草，则造成火烧，而且佫拖起山区去。因为在地地形是真假，所以为空中甲地面斗阵拍火。政府嘛出动军方的直升机协助地面消防人员控制火的局势。官员嘛呼吁民众配合特例。Bashkëpunoni me forcat e policisë, evakuoni më një herë banesat tuaja. Kjo është për jetën tuaj, për jetën e familjarëve tuaj dhe për jetën e oficerëve të policisë, të cilët duan më të mirë për ju dhe familjarët tuaj。前偌人以来已经发生真侪野火炭烧的法国，当咧积极追查火烧的原因。政府统计发现，法国今年的野火灾情还有损失，比第2摆世界大战结束以来任何一档更加严重，而且有9成森林大火甲人为的因素有关系。内政部嘛宣布，已经抓420个涉嫌挑意股也是意外发生火烧的人，其中包括166个未成年。政府嘛会继续加强防止火灾做法，还有应变措施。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国际上大代志，做伙来看世界。中国海南文昌航天发射场昨又搁射一粒中正7号载过运载火箭，这射去哩无到90秒尔，就伫咧空中爆炸，宣告任务失败。泰国曼谷暖布里府政府大楼发生枪案，行政主席当场去用枪杀，将一定抓到人，讲是因为伊伫外口有欠钱，欠人1000万无形，才去用烧掉。美国国家海洋大气总署表示，2026年7月是美国本土有史以来上介热的，因为化石燃料过度使用，气候变迁是愈来愈严重。继续来看咱台股，昨是大起700点，收盘是44928点，今开盘是44883点。因处理股新制度是正式实施啊，股票关紧闭甲买卖配对时间的限制是拢有缩短。受到美国 FED 城市有期降价鼓励，美国顶礼拜5收红，车在亚股公布起，日股大起1363点，韩股也收悬，台股盘中目徛上45000点上场，收伫44928点，起700点。另外一方面，台股处置新制正式实施，一般处置期减到5个营业日，同时有因为当冲交易占比上悬，处置期间也缩减到7个营业日。证券交易撮合作业时间为原本5分钟还是20分钟，一律加减为大约2分钟撮合一摆。各结果注意地限也公布条款降低现金股，因为正常普通防治及处理的纪律，市场俗称大积电联发科条款，业界普遍认为对提升市场流动性有帮助。今天可以看到一些人气股这个解禁之后呢，其实买盘确实是比较积极愿意参与的我认为这是好事，因为在处置的一个期间呢，往往会出现流动性的一个问题。但是问题，现在处置的股票永远就是那些人就像流氓一样，越关越大尾，他筹码变成越干净。所以你看这些股票，处置的股票要拉涨停很快。有在一间公司因为伫现在实施进程已经处置无5日，所以伫7月恢复正常交易，包括原本处置期间爱94个和信同泰中爱普等公司股票。有人建议改用国华永源的制度，做个股也是停留起8达9分级标准度的暂停交易，或者认为要换制度无啥简单。两套机制是很完全不一样的，所以我们把涨停的限制，就是放宽或者甚至取消，要不然的话，垄断的机制目前在台湾是不可能去实施的。证交所也表示，美国无起步后限制，韩国起步后30%，咱国起步后10%，整体交易制度无同。另外，目前台股价差变动达到3.5%时，会暂缓撮合2分钟，也同款会有冷却的功能存在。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外交部瑞士历来挂办事处的处长李冠德，才打就任1年半尔，就逼出工会霸凌、乱用公款，甲接受赛车的买贷，方提出申诉。这申诉内容写甲落长，写甲有100多页。这外交部嘛表示讲，已经收到，会依法办理。因为 WHA 伫咧瑞士历来话举行的时阵，外交部长林佳龙第一面带团去场边访问，驻历来话办事处长李冠德全领陪。We all came here because came here to show our commitment for our international participation in the public health domain.
迄当阵李冠德甲规场的来宾介绍咱代表团，这么伊互人白讲，2005年 WHA 时阵，为着要请起时都的3位调研立委王正旭、王耀敏甲刘思斌，坚持伫咧因坐飞机返来台湾进前安排米其林大餐，互因赶袂到飞机，搁加开上百万的国家钱订票。事后李冠德也个只是同人甲外交部讲白贼，讲是塞车才赶袂到飞机。所以我不知道，因为我们就是一般的聚餐、简餐的，就是要离开当地了嘛，所以就大家有一个。王正旭讲，一般自产，王耀敏是讲，相关行程拢是外交部安排。不过李冠德伊的经验哪一件？最近有主持同仁提出134页申诉内容，203件代志，指控其涉及职场霸凌、滥用公家钱，甚至会牵手随便伫咧办事处编资料。另外，李冠德也把啉酒赛车、几多遍赛车超速，达到刑事追诉的条件，话8个月拢无回复，和随时警方两边来关心，有损咱外交形象。我们要求这件事情，外交部的调查程序要立刻开始，并且明确给出调查的时间表，不要意图船过水无痕，久了以为大家健忘。既然资料出来了那我们现在就是看看这个外交部怎么来处理这件事情。外交部证实已经受理检举的内容，对职场霸凌的部分，已经做专案调查小组正式启动调查程序，其他事项也由相关单位查证依法办理。记者综合报道。大同的前董事长吴乃仁向查到讲，在任期间因为属价卖土地，这背信罪连利息拢总欠大同1亿8千万。这样说一个月敢若还5万尔，这钱都也未还了咧，佫会当来撤回关收。大同嘛表示讲，是因为双方即马也敲未好势，按算8月底又佫敲一届。前民进党秘书长吴乃仁伫任职大同董事长期间，因为用真实计价卖土地，互人判赔信罪定案，连利息只欠大同1.8亿。不过大同伫吴乃仁敢若还750万，都由委任律师同意退回关收。大同正是7月16日甲吴乃仁的刑款协商破局。还没交定，是不是一直拖延？不会，我们会压迫他们，尽量能够提早跟我们一起协商。基于促使这个债务人出面协商清偿债务的管收的目的台湾公司在当庭应这个法官的讯问就先行的撤回了管收的申请。知影不完大同对土吴乃仁借款流芳真济，民众党立委洪耀祥批评大同专权授权予律师处理，敢若并对方律师先落权益协商，到退回关收，要求大同交出对土进度规划。国民党立委王凤仪也讲，吴乃仁提出每个月还5万，根本伫侮辱大同。我们委托律师还是会打电话回来问你啊。当时授权的时候是有全权授权给这个代理人的。这个实在是很扯啊。按照这个还款计划，是不是要还300年之久？吴乃仁现在已经79岁了，他要还到379岁吗？协商跟谈判它有它的过程跟技巧，这个部分我们要尊重台湾公司萧基燕回应，目前也搁伫咧协商期，双方律师一定8月底再次协商。经明兴是表示，若是借款人无出面进行协商，会再次向法官申请管收，大同会用强硬的手段兑回借款。记者采访报道。来看清华大学校长高委员，今年5月初1才拄要开始做第2任，才煞做无到3天，就飞去美国夏威夷大学去引人校长的课。也这高委员也出面来回实咧，讲家己是对这东西方的工课文化且无了解，才无受甲遐尔无周全。日头卡规片彩顶顶，夏威夷大学马路阿分校除了校园水，校园外也好夏威夷的美景包围。这间大学就是清华大学校长高委员去临升校长学校官网也列出伊的背景，只是高校长做访这间学校的日期是5月初4到初5，就伫伊的第2任期展开的3日了后，有点错愕感，这样不妥的感觉。既然你已经续任了，所以我才会说，觉得这个在观感上是比较不妥的。代志7月31日经过公布，隔10日了后，高委员校长回应，发电邮予清华人，对带来困扰不安感觉失礼，也表示对其他学校机会来时引起伊的好奇，讲家己对东西方职场文化差别理解不足，也毋过强调特聘教授批评这条批透露5大问题，提责任事件判断力不足，也误解清代无伊袂用。不会不安，
只有不满，只有被背叛的这个失望。他这样讲似乎又显现好像大家很需要他，不是的，清华大学没有校长也是一样可以治理。他这样讲似乎显得有点自恋。清大校方表示，在无违法情况之下，尊重校内学生。高职关行政校长的升格规划也强调，关校长任内有真侪贡献，大家拢知影。校庆募款世界大学排名拢创纪录。校庆的这个募款也是多年来是最高点的这个历史记录，世界的那个 QS 的排名也到达那个清华的一个巅峰。教育部顶礼拜已经表示，这个举动无违反规定，有立法建议修订。国立大学校长遴选委员会组织甲运作办法，要求候选人签署诚信承诺书。部长陈英照也讲，过去较注重第一任的遴选对详尽资讯的公布，需要搁精进的进所来建议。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国内咧做包租代管的调机集团旗下相关企业标出财务危机，因为检方目前已经介入调查，目前已经无法度搁提供服务。外界就惊讲会去影响到咱社会主体业务。这国家主导中心也表示讲，已经协调6都相关的工会来协助中心拍契约，袂互伊出问题。国内大间的包租代管业者调机恶管甲相关企业。囝生仔租厝公司伫8月逼出财务的危机，检调介入调查。目前囝生仔租厝公司宣布无法度继续提供服务。国家主导中心临时开记者会，表示已经有拜托工会出面协助厝头家甲厝卡重新签约，袂互服务出问题。寄居蟹的董事长已经授权，除了提供官网让大家登记之外，我们也会把名单，就是寄居蟹服务的名单。透过各县市的工会交给转给各5期的业者，大家依照量能分配。根据国家主导中心的统计，囝生仔租厝公司有接中央社会主体包租代管的业务，总共6600多户，调机恶管有8500多户。另外，阁有地方的社会主体包租代管7000多户，加起来影响22000多户。有民团指出，这个事件显示政府社会主体包租代管的政策对业者的评估甲管理有太过集中，甲出现空旁的问题。占了快要整个1/3的业者，竟然出现了这么大的问题。对于业者本身相对应的监管，把案量过度、大规模的集中在特定业者，这样的风险，当时候有没有被评估过？我认为是公司治理的问题。譬如说，到底每一家公司里面，它存入保证金或它的押金的，是不是有个透明的一个机制？第二件事情，他们的现金流跟负债比率是不是能够有个有效的揭露？国家主导中心表示，目前中心已经启动转换服务，若有想要换别间业者服务，会当先登记，要解约换约会尽量满足。另外，这2间公司拢有提拨一定比例的钱，放伫租金专户，呼吁受影响的厝主甲厝卡免烦恼。记者郭佑基、王志光台北报道。另外消息来看，鸡卵这对这礼拜开始一斤阁起3块，对7月到今已经起4届啊，嘛已经起10块。这农业部表示，最近是因为天气受介热，再加上鸡母嘛咧脱毛，产量较减少，按算到8月底会较稳定啊。拜一菜车休市三角汤卖鸡卵的档继续营业，胜利佳雅。台北市两商工会前一天才宣布，这礼拜开始鸡卵的价销一斤要起3块，产地价销来到39块半，大麦价销是49块，创2年来新高。还是要买啊，因为家里都有在吃啊，对啊，所以价格怎样还是会买啦，还是会买啊。以前找到60几还是有买啊。这间已经开3代2行，白卵、细酸卵、土鸡卵，甚至乌骨鸡卵拢有卖。总经理表示，为7月份开始，两价就起3摆，这件是第4届，起要10块银。那后手产量阁无够，恐惊会影响到中秋月饼的供应。我们现在最担心就是中秋节的糕饼业的旺季跟学生即将要开学这件事，对啊，但也是希望说天气的因素啊，或者是产量的恢复，能够再去补给这个缺额这样。产销资讯显示，目前鸡卵一日的生产量差不多是123000箱。比顶礼拜减500箱，差不多是10万粒，整体评估算是小欠的状态。其实是缺点，倒没有说缺得很严重。灌雨淘汰，然后加上天气热，就是
刚好比较多个原因这样加在。农业部证实，受高温产量调节饲料计数影响，产量有较减，不过认为佫是伫合理的波动范围，比较合乎洗选蛋规格的蛋会比较少。8月底开始慢慢增加了哦，大概在1-2个礼拜就慢慢恢复。西川两一盒差不多600克的规格，如农业部讲的，连锁超市价顶的能量有较少，甚至减少了了。农业部指出，线卖能供应较济，预计9月学校开学进前产量会当回升。不过第一线农商嘛表示，其实土鸡卵最近嘛有较欠。记者综合报道。高雄寿山最近是有民众翕到讲有人拢会专工载食的物件去山顶饲狗，而且佫唔拿一个人安尼做。这管理处嘛表示讲，这乌白饲狗是违法的行为，会当罚到3000块，抓到一届就罚一届。初九下晡，民众伫咧寿山看到路边一个查甫人骑乌托摆，敢若是在食米。地区有20-30只高山啊，拢挖过来这边。其实伫寿山不时拢会当看到这款专工载食米来饲高山啊的。亲像伫动物园门口嘛，是有人塞车提胖来山顶的路边饲高山啊。大部分的民众拢无认同这款的做法，不过来爬山的民众也是定定会拄到。相对比较状况比较不好的水果啦。或者是那种狗粮之类的，还是有一些人会跟他们讲说，劝他们最好不要了，然后甚至有吵架的都有。有民众发现，载食米来山顶饲高山仔，敢若拢固定迄几个人，有时嘛有外地游客。台湾狗虽然已经不是保育类的动物，乌白饲狗也是违法的。除了有可能的致使人甲狗起冲突，高山仔身躯顶的传染病嘛有可能的危害人。我们国家公园法的公告禁止事项的第9点，那只要我们一发现了以后，或是有确实的证据，我们就要依照国家公园法裁罚。每一次裁罚是3000块，而且是累次累罚。民众若是伫咧寿山步道饲高山仔，也是龙洞狗，是寿山国家公园管理处管的。若是伫咧山路，农业局也会当依照高雄市野生动物保育自治条例，罚5000至1万块的罚款。这是一款无定时伫山顶饲高山仔的真恶检举。农业局表示，民众若翕相来检举，会当摕到2成的奖金。记者顾兆勇高雄报道。伫咧台南七股的埔仑啊，最近是有民众发现讲有3只海龟去互鱼网啊填掉咧。虽然拢有救起来，不过过当天也是拢总死亡。另外一只是咧要断种的第1级的保育类吉龜，是这渔民掠鱼的时部细里掠到的，目前是暂时送去屏东海参馆来照顾。这3只互鱼网填正久的海龟，看起来已经无力啦，袂顶袂动，随在救援人员搬叮当。这3只海龟初九下昼差不多6点，伫台南市七股区顶头乡沙洲，互人发现互鱼网填掉的。海巡署接到通报，派人来现场救，将鱼网剪断。42。这几只海龟身长差不多32到42公分，无啥活动力，头有刺伤，骨壳尾底有破损。海参馆人员找着透早2点到北堤安检所时阵，这3只海龟已经死亡。看这个款，因互鱼网填掉的已经真久啊。其中2只为绿蜥龟，1只为蓝蜥龟，均属青少年个体。另外有一只较大只、正罕见的海龟，是初7早起差不多11点，渔民伫咧鹅仔寮外海5海里所在作业时阵无顺利掠到，经过确定是第1级濒临绝种保育类的寄龟，因为体型较大只，就用鱼市场的吊手给吊起伫岸顶，结果再去鹅仔寮渔港安检所，伊长155公分，宽88公分，头、躯壳甲4只脚拢有刺伤，因为伊被掠到时阵有一直想要摆脱渔网。头、鼻啊、前脚甲躯壳拢有去伤到，这么甲伊做回抗生素，但是体力较好，抑个风险较平静的时阵，会赶紧甲野放登去大海。在船上就可以把那个资料，然后传送到海洋保育署建立的那个海洋动物的一个救援的那个 MARN 的一个系统里面。最好的状况是在船上最短的时间就直接把它野放掉，严重的一些伤害的话才需要后送。海参馆希望渔民莫搁甲无顺利掠到的海洋动物再转来港口，若无可能会互海洋动物受到二次伤害，造成上尾死亡。记者综合报道。卫生部调查11种癌症5年的存活率，其中磷癌5年的存活率有到90%，治疗效果上好。腰鞘癌这存活率上介低，无加10%。医师嘛表示讲，这是因为腰鞘癌这初期的症状拢较无明显，等到发现的时，大多数拢已经是末期啊。癌症已经连续44年时，
咱国民众10大死因第1回，为着增加癌症病人存活率，精准治疗真重要。卫福部健保署今年头一摆建立国内病院癌症治疗历程大数据资料库，佮公布11种癌症历程调查报告，结果显示，年癌5年存活率达到9%，治疗效果上好，其次是粒泡腺癌8%。子宫头癌7%，有癌王之称的腰鞘癌5年存活率上低，表现上好的病院也无到1成。胰脏又长得很快，它也不限于说只有远端转移，它到最后会出现非常多的癌症的恶性体质。那它是消化道的器官，也会让病人的整个消化吸收都受到直接的影响。透过病人的癌症历程照护，我们可以从筛检、诊断、治疗到追踪病人的相关的数据，将高风险的病人找回医院。大滴数时，比较各病院癌症治疗成果，肺癌5年存活率上悬的是64.3%，加上加22.5%，两方面差41.8个百分点，关键落差上大。医界认为，癌症级别是影响存活率的关键，尤其偏乡地区民众对癌症体检定值较少，确诊的是往往已经是末期，而且多数选择地区病院治疗，造成5年存活率偏低。经济比较弱势的啦，或者是说体能比较差的第4期病人才会留在当地的医院啦，所以它存活率就低了。为了落实早期体检、早期治疗，健保署会透过健保快药通 App 的健康小铺，提取体检结果异常的个案回诊，佮提供管辖管理功能，会当查询癌症体检结果，方便关心家庭健康。健保署强调，今年9月也会扩大给付鉴别甲适应症，也会继续监测癌症治疗品质甲医疗决策效率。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花莲市的历史建筑福住1号桥甲2号桥，10多年前是因为要开一条日出大道，刷到附近的空地啊。将县政府是按说要甲这2条桥刷到南滨扣水池，整合做风景区，说过来看卖。1931年就起来花莲市福住1号、2号桥，伫咧2013年就要互文化部核定做是历史古迹，毋过迄时官府认为厅书有问题，所以撤销县定古迹的行政厅书，更做是暂定古迹，互在地真侪民众去哩街头抗议。这2座福树桥呢，命运非常坎坷。在2013年的1月11日呢，由文化部这个文化资产局呢核定成为花莲县的历史古迹哦。但是到了2013年的6月4日花莲县政府呢依这个程序有问题呢，撤销了福住桥县立古迹的行政程序，并降为暂定古迹。那同年呢，也随着日出香榭大道的这个计划，就是启用。那2座桥呢，就进行了孟母3迁的计划。去互拆去别只的福住1号、2号桥，这2年来，红等伫咧殡仪馆头前的3角公园了后，搁互刷去南滨公园头前。最近县府想要甲这2座桥刷来当咧起的南滨扣水池和步道来结合，未来会当提供民众休困使用。因为这个桥梁我们都是采用这个精准切割的方式那有编号，所以我们再移过去最终的位置组装。那可能有一些民众看到说，这个桥怎么在这个入口的地方不见了那是不是县府把它拆除掉其实不是，我们是移到我们最终的位置去安放。真侪在地民众认为，福住1号、2号桥会当搁利用，当然平等伫咧遐搁较好。毋过嘛烦恼这个桥修理的手路会破坏老桥的面貌。毋过建设处就表示，工程的方式会经过文资委员会审议了后才搁进行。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语台合作新电影《大仙翁仔》6月时伫咧日本摕到奖。这故事就是咧讲3个基友走投无路是安怎互相扶持，透过喜剧的方式来探讨宗教信仰甲咱人的关系。9月11日电影院准时放送。你啥啊？你是讲你友的啊？对啊，对啦。我那个张叫孩子啦。3个基友意外捡到一袋现金去互乌道对杀，在走投无路的时扮作大仙翁仔和乌道美相找。这出电影《大仙翁仔》是公司台语台甲电影团队合作推出的，结合台北网界的友谊地和强庙文化等等，佮整天现3个无血缘的基友在困境当中安怎互相扶持。演员之一的木心表示，为着这出电影嘛，拼死咧练台语。为着这出戏，我嘛是逐工咧练，甲洪哥练，甲我阿姑练，亲情。很容易蛮触动我的，然后尤其对于阿公阿嬷这种也很触动我这样，所以我
在试镜的时候看到那个本，我就很喜欢。那这出电影的导演表示，为着要了解网家的文化甲基友的生活，伊嘛伫公园困3天，亲身感受甲观察，并叫嘛分享讲，家己是网家人，厝内开公庙。伊想要问的是，为什么新民哪像拢无保庇着龙山寺外口的基友？透过电影用戏剧的方式去探讨宗教信仰甲人之间的关系。好，这个过程当中，我发现万华有一种特质，那个特质是我跟你没有血缘关系，可是我马上就可以，你只要一跌倒我就扶你，只要一提不动我就帮你。这个地区是长这样。想要回答的是，神明有无条件的爱这件事情，然后那人和人之间有没有？我后面有感受到这件事是说，当神明他们是有保佑我们，只是他们用不同的方式去保佑。今年是台语电影70周年，大仙翁嘛是台语台头一出上院线的电影，拍算自9月11开始在电影院放送。电影团队表示，希望透过戏出，让社会看到更加多元真实的人性，嘛希望会当鼓励到掉在困境的人。记者卢尚珠、郑春友台北报道。8月19世界原住民节，丹马大游行，数百人是各船越格陵兰的国旗，用实际行动来支持格陵兰，都千万唔通去传播邪气，现场是办甲真闹热。丹麦哥本哈根的港口有几落百人伫咧过独木船。拄好是世界原住民日，丹麦甲格陵兰的人民做伙组成上壮观的水上游行，现场有乐团的表演，一个俱乐部展出完全手工做的传统的插船。You see kayaks all around the world, but they're actually from Greenland. So for us, it's a perfect way to show the people we are proud of ourselves, that we stand strong. 这边活动是格陵兰在地组织，一个丹麦行动援助组织最近发动，游行队自北大西洋之家出发，经过奥菲利亚广场，上面到北港，有几多千人伫咧岸边甲桥顶看。I also see something else happening within Denmark and between Denmark and Greenland, which is kind of coming together in a time when we are feeling pressure from the outside to celebrate what we have achieved together in achieving this situation where the Greenlandic people do have the right to self-determination. 最近，美国川普政府对北极圈丰富的矿产资源真有兴趣，引起地缘政治紧张。格陵兰甲丹麦本土有真侪声援的活动，民众用和平的方式表达心声。Vi skal gøre alt, hvad vi kan. Vi skal gøre det på fredelig vis og vise vores støtte, vise vores kærlighed, og så kan vi kun håbe på, at det spreder sig som ring i vandet. 格陵兰的旗仔伫咧风中飞扬，这场活动代表的唔但是文化的传承，也是对当地人民追求自觉加守护家园的坚定支持。公司新闻4派3编辑。那讲到今年澳洲是有够热的，就连上爱去海边拍日头的澳洲人也热甲挡袂牢，该走去海拔有2-3公尺高的山顶来休凉。过去讲到因为暖化，雪拢扬起，出世生理受到影响的阿尔卑斯山度假村也找到新出路。大家笑甲真大声，个叽叽叫。游客坐伫山顶12公尺高的真大海公手，左游到90度了后放冷，真是感受规味性刺激自由落体，了后被送向山谷深渊，体会鸟仔飞伫天顶看群山的感觉。这是瑞士海拔2110公尺的维拉出世度假胜地，因为面临气候变迁、落雪量无稳定威胁，业者大胆转型。伫格兰德夏末塞尔峰山顶打造这个规年拢行营运的 V 字形大型的海公手，热天70万人几年来也有倍增的成长。Ah bah ça coupe le souffle à la descente et puis après la vue est magnifique. Franchement quand on est au-dessus du vide, il y a un creux magnifique dessous et c'est vraiment du plaisir. 在法国数百游客到海拔3456公尺的格兰德莫特冰川，这热天也敢若5度，去年冬天拢能出世，不过暖化和洋速度加紧，冰川热天出世区可能在19-15年内会消失。Eh ben, on est venu faire un petit peu de ski, profiter un petit peu de la fraîcheur de l'altitude, pour éviter justement de souffrir en bas de la canicule. Mais on voit aussi ici quand même que ça souffre un petit peu, malheureusement.
气候变迁甲消费习惯的改变，也冲击奥地利维也纳100年传统的葡萄酒烧酒馆。不过极端降温冲击葡萄的品质，加上地产差足甲不计称悬，烧酒馆的数量已经为500多间减少到几十间。业者转型开始种抗氧化葡萄，配合健康措施，推出素食甲无酒精的葡萄酒，佮引进山顶点餐，努力摆脱老牌形象。Wir müssen uns einfach auf die junge Generation einstellen, ja? und wer nicht mit der Zeit geht, der geht mit der Zeit. 公司新闻是会长朋友。下晡报天气车款来看详细资料。北部地区27度至36度。中部地区26度至35度，南部地区26度至35度，东部地区26度至35度，外岛地区27度至32度。感谢你收看今日早起新闻，我是主播陈志刚，咱明仔载同一时间再会。